你要换电话号码是吗？要按米7，然后密码1、2、3、4哦，一定是密码了才进到这个嘛。OK， 然后刚才换那个 PIN 的话是按51哦，按51，然后就打了号码咯。你的什么号码？012啊46287866636 ，OK，打下去，好了。第二个你就打出到完咯，这个出到完了再按一次，再经过米7。1、2、3、4密码，然后51就是第一个号码。1、2、4、6、2，看对了你按紧，第二个就52。012 90 553 90。好了，你可以 continue 再按紧就出去，或者是你 continue 53第三个。没有了，OK 了2个咯就按紧咯，so 再按紧一次就咯，就是这样简单。米7 1、2、3、4 51第一个号码对了，按紧。52第二个号码，出去紧这个 column， 如果你再按一次出到完了，53是没有的咯，出了，54也没有的咯。可以4个了，可以4个。再按紧出到完咯。OK， 换密码米7，旧密码1、2、3、4 01，刚才是51嘛，这是01哦，01哦，然后你要你的密码4条1啦。就好了咯，按紧出去就是这样简单。再来一次啊，再来一次啊，米7，旧密码4条1。OK， 01你要的号码咯，1、2、3、4，所以现在是1、2、3、4啊，按紧就可以了。01是换密码啦。第一个的号码。然后51、52、53、54是那个 handphone 的。对。就是说可以set很多个密码咯。可以set15个，可以15个人用。好了，我要第二个密码就02。